哥你也太帅了。没有，我不算。这个位置山体滑坡，面积大，家人们啊，而且都是重量级的。看不看这个？虽然有点远啊，但是这个咱们是肯定搬不动的了。像这个咱们还可以啊，这个位置咱们可以搬动。咱们先把这边清一下，然后最后的话用绞盘处理那个。这不上不下的年纪，学会向生活讨好，柴米半生，挣那三餐饭饱，把心事所记的眉梢，慢慢学会弯下了腰。家人们没办法了。他那石头太大呀，我滚不过去，只能靠这个边了。这个因为这个两边泥石流把这个水槽都堵住了，等到天晴了，路政的话到时候也会过来清理的。咱们只要给它靠靠边，来回过车不影响就可以了。最主要那个大的，还有那边还有一堆，都是宝，石头没有多大，但是挺重啊。咱们把车往前开开，处理那个大的。我去，这家伙，这山体滑坡，这边面积大呀，这个大石头就麻烦了，家人们。我操，这个比刚才那个大，你想搬得动是不可能的了。哎呀，这么大个，哎呦我去，哎呀，别说那个了，这个咱们都不一定能搞得动啊。这个可以周到那边去，那小的可以周那边去。这两条道的话差不多了，就把那个稍微往边上就归了就可以了。最主要是这个大的，来，先把这个给它看看能不能给它整到边上去。哎呀，这个，哎呀，搞一个都费点劲了啊，呼哧带喘的。先把这个处理一下，这个给它往边上看看，往边上看看，对，哎，这样可以。这个就给它整的这个，这两个比较大的也可以了。再把这个，先往边上挪，再把这个小块的清一清。不知道前面有没有塌方的？这边的怪不得容易塌方了，这边太陡了，全都大石头，太陡了。哎呀，在这个树下面这个车太危险。咱们赶紧先把这个边上这几个石头清一清。在听秋风诉情长，被岁月磨平了棱角，人群中不再多言谈笑，这不上不下的年纪，学会向生活讨好，柴米半生，挣那三餐好了，饭饱，小的零零八碎的搞好了，咱们现在要搞那个大的了，往前开一点。会弯下了腰，心中远方。看看这树，看看上面这个石头啊，家人们，力斗石埋的啊，而且还不断的流水。那个树马上就掉下来了，咱们车在底下都有点危险啊，但是没有办法，要把这个大石头想要拉到那边去吧，这边是不可能放的了，只能用绞盘慢慢的给它拉到那边，最起码要2条道让它畅通一点点。这条给它拉出来，这片路就可以了。这边咱们是没办法的，咱们搞不了了。先把绞盘给它上上。哎呀，还得有绞盘了。绞盘呢又派上用场了，这嘎达本身是2条道啊，现在大石头拦路了，拦路了，没办法了，此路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大石头一拦路，你想走走不了。现在要把它处理掉，你看，你去过去吧，
看没看见？那家伙掉下来了。好，我要把这个旧绞盘给它拉下来。我要帮你加好不好？啊？没事，这个绞盘就可以拉到这儿了。刚才前面有个大的让我拉完了，这个不知道前面没有。刚才这个全部都是小的，我清了，大的没事。这个我绞盘一下就拉到边上去了。大哥太好了，大哥没有，这个都不安全的。这白天好一点点，这晚上的话，真的如果有摩托车啥的，那闹了大石头撞上去完了吗？福建的？我福建的。没事，一样，谁见了都有这玩意儿他都会管，如果没有的话我也没办法了，我也帮不动。好，慢点，前面有可能还会有塌方的。好心的人不止我一个啊！你看，还好还能拉动啊，能拉动。整不动，推不动，太大了，推不动太大了。还有一直下雨，这个位置不安全了，现在。哎，对。你太帅了。没有，我不帅，没有这个有绞盘，我就站起搞一下。要不这个白天还好一点，能让着开，晚上的话就不好说了。要上去吗？对，我是准备去西藏。哦，对，我准备去西藏。我一人。喘气的3个。厉害。对，只要能给他搞到边上去，只要能给他搞到边上去就可以了。最起码你搞到边上有2条道吧，是不是啊？这儿没有脸这儿没有脸，差不多。我操，这样够大。好，现在应该问题不大了。这样可以了。对，这个问题不大。不是，我来吧，大哥。没事。这个小问题。好嘞。家人们，路上呢还是好人多啊。只是说他有的时候他们没有带绞盘，然后呢搬不动，那就没办法了。不是说是他们不想做，只是说他是有心无力啊。这家伙，家人们，这家伙真正啊，随便都有好几百斤的。好了，咱们已经清完了，咱们继续往西藏出发。